5000年的水利大坝还能看到吗？距离良渚古城9公里，老虎岭遗址公园绝对是最被忽略的良渚遗址。作为良渚景点中唯一一处水利遗址，口碑似乎会两极分化。第一种呢，半个小时就能走完的景点，拍照散步都挺为难。第二种呢，得亏靠着水利系统防洪蓄水，才有了良渚古城的安定。现在一眼望去的空旷，5000年前就都沉没在水库之下。中国最早的水利系统就这么庞大，着实超出想象。而老虎岭水坝的秘密就藏在这小白蛋里，是不是还挺像霍比特人家？良渚人就地取材，就靠茅草包裹黄土扎成了草果泥，一块块累积成坝体。仔细看水坝剖面，还能看出这一圈圈的纹路。一个水坝当然成不了水利系统，港公岭、周家范、老虎岭水坝组成的东侧一组谷口高坝，以及平原堤坝等多处坝体，才完整展示了良渚人的水利智慧。我是青木，和我一起旅行读风景。